最热血的 HBL 高中篮球联赛这个周末要在新庄体育馆进行最后四强对决，男女生总共有八支球队今天齐聚记者会公布先发五人名单，对于冠军他们都信心满满。男生的先发名单是刘仁豪。掀开了先发五人名单， HBL 去年男子组冠军能人加伤，宣誓要以最完整的阵容迎接四强决赛。能人在八强赛少了主力控球刘仁豪，输给了南山高中的全场包夹，四强赛捉对厮杀，刘仁豪希望为球队增加稳定的力量。好，教练希望我上去就是可以沉稳一点，然后掌控整个节奏，把攻势带得流畅一点这样子。在混乱的八强赛勇夺第一的三名加商，四强赛再度面对屏东高中，要避免的则是暖机太慢的问题。主力战将陈柏良说，上个阶段球队少了一点团结的力量，这个阶段不能再有差错。我们比较不够应该是大家团结的心吧，大家团结不够，每个人的能力都很好，只是要把它串在一起，这样才能发挥了更强大的团队力量。至于女生组四强呈现的则是永仁高中一枝独秀的局势，不过球队不敢大意，强调会步步为营。我们只要做好我们每个人该做的，做好教练所说的，那我相信其实如果我们要向冠军这条路走，我相信不会太困难。四强决赛这个周末就要在新庄展开，八个学校已经全力动员，准备引爆最热情的 HBL。 UDN TV 许嘉荣、简子祥台北报道。